我看你的小奶盖歪的是要昏了头，双手并用变成7种，实在好神奇。捍卫和平，维护正义，脚踏第一名，原则。最近看到有粉丝发私信想看雪饼穿小裙子，还有想看雪饼跳舞的。既然你们这么想看，那必须安排。比比，你走路怎么这么娘啊？既然小裙子都安排上了，那我们接下来就跳个元气操吧。顶呱呱元气操，预备起！1、2、3、4上班，哈欠；5、6、7、8上学，哈哈。肩杠吃瓜元气焕发，看得起元气顶呱呱。小裙子和跳舞都已经安排完了，你们还想看点什么呢？全网梳毛最乖的小猫咪。比比，别睡啦，起来梳毛毛啦！最近是换毛季，每天掉这么多毛，被你舔进肚子里可就不好了。先用去底毛的梳子把身上脱落的旧毛梳下来，你看比比，上面全是你的毛。然后再用针梳把身体表面毛毛清理掉，最后用贝壳梳在小猫咪的头顶、脖子梳一梳。哎呦，看把你舒服的。比比，你看，这些都是从你身上梳下的毛，你简直就是个掉毛怪。梳完毛毛吃一点化毛膏，红狗专注宠物营养，它里面添加了润肠因子，可以帮你温和排出肚子里的毛毛，而且里面的维生素和矿物质还可以补充营养哦。比比，梳下来这么多毛，该用来做点什么呢？如何教育不好好吃饭的小猫咪？最近雪饼总是挑食，猫粮不吃，最爱的鸡胸肉也不吃。于是我想到网上的方法。嘿 Siri， 不好好吃饭的小猫咪该怎么办？我认为不好好吃饭的小猫咪应该送去炖猫汤。Later。比比，猫粮好吃吗？当我摸完别的猫回家后，事情是这样的：今天逛商场看到一家猫咖，里面有好多可爱的小猫咪，没忍住就进去撸了会儿。没想到回了家后，这味道不对。耳朵提高警觉，神经细胞全面戒备，你的电话绝不漏接，瑞爱的和弦铃儿。好了好了，别生气了，我不就是去了下猫咖吗？看我给你带了好吃的卫士冻干猫粮，里面添加了超多冻干。那我瞅瞅。你看这每一颗冻干都很方正，都是经过筛选的，40%的粗蛋白，还添加了双重益生元，营养更丰富哦。趁雪饼吃的正香，我赶快去洗个手。比比，你刚刚是不是出现幻觉了？我压根就没摸过其他小猫咪，不信你闻。当我不小心把猫关进厨房后，事情是这样的：今天在厨房洗碗时，雪饼趁我没注意偷偷溜进了厨房。收拾完后，我就随手把厨房门关上了。后来因为工作的事情又忙了一会儿，工作完才反应过来雪饼不见了，找遍满屋才发现雪饼坐在厨房里面，还一脸委屈巴巴。拉长耳朵，提高警觉，神经细胞全面戒备，你的电话绝不漏接，瑞爱的和弦铃耶，管它往外或是往内，月底再考虑通话费。我的猫成精了吧？今天收到一条私信，说雪饼的大脸有福，能给身边人带来好运。起初我还没当回事，就你还能给我带来好运啊？不给我捣乱就不错了。没想到下午就收到老板发来的消息。比比，你这张脸真的有这么神奇吗？我不信。不行，我得再试一下。最近全网都在抽手游内测资格，你要是能帮我抽中，我就信你。另外加100个小鱼干。天哪，竟然抽中了！比比，你真的可以给我带来好运啊！你也太厉害了。接下来我是不是可以买彩票了？
听说用牙刷刷小猫咪的额头会让它想起妈妈，我也来试试。想陪你追着日落看星星，永远不落幕的电影，阐述着我们的关系。等到我们老去，翻开所有回忆，都是关于我和你。由于每次下班雪饼都会在门口等我，我就很好奇雪饼是怎么知道我回来了。于是快到家时，我就把摄像头打开看了下。我的爱滴滴点点圆圆圈圈像断了线，你曾经心心念念一起追赶的时间改变昨天，所以爱会消失不见。饼饼，我回来啦，在家有没有想我啊？当小猫咪想上厕所时，哎呦我的妈！我家猫的迷惑行为：饮水机里有水不喝，爱喝鱼缸里的水。啊，真香！哎呀，买来的逗猫棒不玩，却跑到鱼缸旁边看小鱼，偶尔还要摸一下。一生气就撅嘴，还气得甩尾巴。这么多猫窝都不睡，偏偏就爱睡在我衣服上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原来衣服上有我的味道。雪饼睡在上面，就像我在他身边一样。饼饼，快起来！你给我衣服上睡的全是细菌和毛。不过还好我有了培氏消毒液，它成分很特别，是创可贴的消毒成分哦，所以对宠物鼻腔零刺激，还能减少衣服上的毛毛。宝宝、老人也可以用哦。饼饼，这样以后你就可以随便睡我衣服上了。这是不是你们见过最委屈的小猫咪？对自己的梦想那坚定的模样。大家好，我是雪饼，我在郑州。这几天河南暴雨，受到很多亲朋好友和粉丝的关心，在这里谢谢大家。这几天经历了断水、断电、断网，还好我所在的位置由于地势原因，所幸避免这场灾难。但看到受到暴雨侵袭的郑州同胞和我的家乡，我感到万分痛心。在这里，我也尽一份自己的力量，为我们河南加油，郑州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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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前几天我给我家猫买了个恐龙装，没想到竟然买小了，退也退不了。但大家都想看穿上的效果，于是 Later。没想到雪饼竟然委屈了。原来小猫咪真的会伤心难过。前几天闺蜜把家里小奶猫送我这里照顾几天，经过2天的相处，雪饼和弟弟已经很融洽了。今天闺蜜过来要接弟弟回家。饼饼，弟弟要回家啦，快来跟弟弟说再见。没想到雪饼却跑进了屋里。饼饼，你去哪？我把闺蜜送走后，赶快回到家找雪饼，却发现雪饼躲在窗帘后面，看来是舍不得弟弟走，躲在这里委屈。饼饼，看到弟弟走是不是很难过啊？知道你舍不得弟弟。那我在 Soul 上面申请了账号 ，Soul 是年轻人最火的社交软件。你看弟弟也在上面，想弟弟了可以找他聊天哦。在 Soul 上面还可以遇到很多有趣的小猫咪和铲屎官，随时随地都有人回应。好了，饼饼不难过了，你要实在是想弟弟了，改天我带你找弟弟玩好不好？